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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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牛牛，欢迎来到牛牛画廊的频道。嗨，甘迪。嗨 ，Michael Jackson。今天拍这个 vlog 的主题呢，就是 behind the scene。今天我不再是蒙面少女。其实也不应该说是少女了，因为自己年纪其实也不小了。为什么今天会揭开面纱呢？主要是因为待会儿就会有 TV2 的记者来采访啦，所以我就在想，要以真实的自己去面对镜头。之前都是一直在家里嘛，因为其实是因为懒惰化妆，所以才会戴这个，所以才会蒙面。因为你看，其实画眼妆很不容易。要眉毛啦，又要这个眼影啦，还要眼线啦，睫毛啦，很麻烦。所以只要一戴上这个，哇，就好像很dramatic了哦，很有那个气质。自己想出来的，自己以为很有气质，其实是因为懒得化妆。所以呢，今天呢，我就要以真实的自己的面貌呢来面对镜头。所以记得要留守六月头，我还不知道几号会播出。TV2 12:20到，哎，不是啊，对，12:20到12:30的前线试穿，大家就可以看到我的作品啦，还有我现场画给大家看。会画什么呢？我画了很多很多很多人，我就是在想，没有画过自己，所以呢。TV2 采访我的时候，我就会在镜头前面，在电视机前面跟所有马来西亚的观众朋友们自我介绍，画一个自像画，自像画，对，就是画一个自像画，自像画。其实我现在是很紧张，因为呢，再多十多分钟，记者就要来了，然后呢，我还不知道要讲什么。我其实昨天有去上网做了很多 research， 就是肖像画的 definition 啦，书画的 definition 啦，有什么特点啦，有什么特色啦。可是我看来看去都觉得那些太官方了。然后我姐姐呢，她就建议我 ，don't be good， be real， 真实的面对镜头，你自己当下最真实的心情，也不用太过花里花俏，太过去装饰。自己的言语毫无掩饰的赤裸裸的展示给大家，所以我打算跟大家揭晓整个我的画画的过程，跟我是怎么接触绘画，我是为什么喜欢画画的。我相信很多喜欢画画的朋友们呢，都是得不到家人的支持，都是反对的家人，我自己也是，每个艺术家的心声吧。因为大家都是觉得画画找不到饭吃，对不对？父母都会觉得，哎，画画找不到饭吃的啦。那我就要特地找到饭给他们吃，自己都吃不饱，还要给父母吃。如果你也和我有同样的问题的话，欢迎在留言告诉我，你这个坚持走艺术这个路线是怎么坚持过来的？你到底付出了什么？你也放弃了什么？中途是不是很多想要放弃的念头呢？你可以在下面 comment 告诉我。你为什么喜欢画画？你现在还有在画画吗？还是你已经放弃了这个梦想？本来呢，我是觉得画画呢可有可无的，画到就赚一点哦，画不到也不要紧的嘛，因为我还有自己的工作。但是呢，因为 MCO 的关系，我的危机感也来了。其实我的同事也被裁员了，就在上个星期。所以呢，我就想要找出路，想要认真的去画。因为之前呢，不认真画吗？也不可以这样讲，就是很喜欢画画，可是没有把它当成正职来画，可能只是当成 freelance 啊，或者是 part time 啊。所以现在想要试试看，如果我认真的画，当然也要尽情的玩了。这个就是我的牛牛画廊的 tagline 哦，认真画，尽情玩。当我认真画的时候，可不可以把它当成正职？其实我自己的工作的 contract 就是到今年年尾啦。我希望如果现在给自己大概半年的时间去认真的画，试试干尝试，可不可以找到一口饭吃？如果可以的话，这样子我 contract end 了的话，就算我的公司不要 renew 我的 contract， 我丢失了一份工作，我还是可以靠画画为生。希望可以做到吧，支持一下嘛，点个赞。其实画画不难，我觉得剪影片更难，太难了，太花时间了，而且还要上字幕。所以呢，很多时候我都很恨自己，为什么要讲这么多话，而且讲的话每个字还要我再重新听回几十遍来打那个字幕上去，而且还要确保没有错。
所以你如果你看到我的字幕有错的话，当作没有看到啊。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大家看一下后面的一些我的作品肖像画，还有这里，噠噠，这是我爸爸。Terima kasih kepada Datuk Dr. Nor Hisham, Nor Hisham, 我们的大马英雄。给大家看一下我的所谓的工作室，这就是我所谓的工作室啦。这里呢，就是我画画的地方，然后这里是我的练习作品，还有我之前的一些可爱的肖像漫画。之前就是画这种可爱风格啦，然后呢，慢慢呢就转去画这种比较成熟一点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给大家看一下我最喜欢的家里的一个角落，就是这个 balcony。很喜欢这些石头，这些石头是有三个颜色特地选的，好像还不够满，可能可以再买多一点，可是很重。然后这个轻轻的artificial grass。还有这里的美景，这里是15楼，当然还有 Jordan Majestic 的气，这里有三个颜色，黑、灰和白。然后我的 brush， 还有这一张桌子，基本上就是这样子的一个小小的空间，就可以我就可以在这里待上整个月了。OK。Home tour 结束。结束啦，我的访谈。刚刚呢，就是我就画了我的自画像，第一次画，像不像呢？笑一下，头发拨一边一下，笑一下，像吗？像吗？像吗？超累，超累，而且因为他的那个幕后工作人员是马来人，他们现在不好色哦，我又不好意思在他们面前喝水哎，所以我就很口渴。我就一直等一直，因为要一直讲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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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所以你一定要守着 DVD 前线市场的播出哦。当然他们过后也是会在 Facebook share 啦，然后他们也会 send 给我，我也会在我 New News Gallery 的 YouTube、 Facebook、 Instagram share 啦，所以一定要记得 follow、 subscribe 跟 like。 现在呢我是满头大汗，然后11点开始，现在已经是下午的1:30了，我很饿，还没有吃东西，所以接下来就可以收拾啦，收拾啦，完成啦。谢谢大家观看这次的影片，如果你还没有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记得要点赞哦！你们的鼓励是我最大的动力。订阅、订阅、订阅频道，订阅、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留言，打开小铃铛。萝莉，个萝莉很潮。噔噔噔噔噔噔噔，耶！哎，还没走啊？还没有订阅我的频道是吗？